被蹭了，连这个猫猫都被撞翻了，好可怜，小妈妈。真的喺度啦，小貓，睡上。翻到嚟我地頭已經滅絕。開椰子，哇！今日好舒服啊！開椰子，食蛋撻，下午茶，耶！加點汁啊！哇，好精緻椰子啊！我飲一個。馬上啊！風高氣爽，吃蛋撻，哇！今日天氣超級好。好有咁舒服，6月嘅廣州係有天氣好。蛋撻一辣辣，正啊！好正。看了，这是我们昨天在盒马买的，这么多这个牛肉80块钱，哇！你看每块都很厚的，如果去兰州拉面吃，超级贵。每一啖都有，很好食。还有这个是马头兰，很不错。今天天气又好，